带来很精彩的演出，而且有很好听的歌，而且有很棒的礼物。好，那我们一起热烈掌声欢迎小红剧团，让品吉老师来这个介绍。我们哇，彩虹的列车又开始起航到每个学校。今天我们双峰国小是第八站啊，因为每一年呢，哇，看到那么多小朋友，到了每一场他们都非常专心的看。我相信我们今天双峰小朋友一定表现得也不差，因为前面有好多以前双峰的家长哦，他们一来到双峰国小，他们都觉得好亲切哦。你们要不要好好表现？要，声音很大。今年又带来一个非常好看的剧哦，是《七只小羊》，对不对？在快乐森林里面住了七只小羊。每一只小羊每天都好快乐的生活，每一只小羊都有不同的特色。有一天突然来了一只什么大野狼，大野狼出现之后到底发生什么样的故事，想不想看？想。我们以掌声，热烈掌声欢迎彩虹妈妈们出场。好牧人，我老远就听到了。羊妹妹，不用害羞啊。来吧，我可爱的七只小羊，快来集合。羊豆豆，要。羊瑞瑞，要。羊咪咪和羊花花，要。羊松松，要。羊拉拉，要。羊妹妹，要。好了，让我们出发吧。手都不同，我
绿色草地和蓝蓝的天空，为你创造爱的家。一天多一点新鲜，带你认识这世界，日升日落都改变，每分每秒挂念。我会守护在你身边，我是好牧人，看见你的可能，在漫长的路程，从你脚前的灯。我是好牧人，我认识你的歌声，你的笑和你的泪，我都珍惜心疼。我是好牧人，保护你这一生，全心全意爱你，就算为你牺牲都值得。好饿哦！哇，一群白白嫩嫩的羊，如果我把这些羊抓起来，就可以把它们对，抓去街头卖艺。就几只羊，怎么够我塞牙缝呢？这些小羊歌唱得还不错，要是把它们抓去街上唱歌赚钱，我就能天天吃牛排大餐了。我真是比我那些狼祖先都聪明多了。哎，你这个好棒啊。小心大野狼啊！我们回去吧。那个好牧人又坏了我的好事。没关系，我这个史上最聪明的大野狼，肯定可以想出更好的办法来。给我走着瞧。你们听好，好牧人的生日快到了，我们来办个生日 party 吧。大哥说的对，大哥说的对，我们要办什么趴呢？什么趴？一堆人吵吵闹闹的。party party， 我来去问好牧人想要什么礼物。哎，等等啊！这是惊喜趴，你什么都不准说。我们来准备一场羊妹妹歌舞秀吧，由我来主唱，保证精彩。这个嘛，好像不错，好哎好哎。我来主持，你来编曲。哼，随便啦。我们会弹，我会唱，我会跳，不会。
我什么都不会。幸福的照片，我们一起笑容满面，纪念幸福的一瞬间。生日快乐，有你做什么都不缺，让和你相亲相爱到永远。杨妹妹，你认真一点好不好？老是破坏我美妙的歌声。我好了好了，杨妹妹，你跟着我唱哦。哆哆，有这么难吗？咪咪咪咪，猫猫猫猫猫。你怎么都不会呢？好了好了，如果学不会的话，你就当庆祝会倒茶水的小妹好了。为什么我都唱不好？我也想要跟大家一样棒啊。花朵芬芳，蜜蜂知道，遍地青草，阳光照耀，天很高，我显得很渺小，我的好谁能够看得到？谁能给我一个拥抱？就算我真的不够好，在心中我默默的祈祷，有人会相信我做得到。我看看，鳄鱼的眼泪，猫咪的胡须，酸溜溜的杨桃汁，没想到我们野狼老祖先留下了这么神奇的养乐多配方。只要喝下养乐多，就可以立刻唱出绝妙的好声音。哎，真的吗？我来试试看。那羊乐多不是给狼乐的，对不对？杨乐
乐多使用的都是纯天然的食材，绝对没有添加防腐剂，所以喝一次最多只有3分钟的功效。3分钟？那我要记得多喝几次呢。七只小羊，我来了！哇！Superstar， 万众崇拜的对象。Super super super superstar， 目光停在我身上。不是酥皮浓汤，是 superstar。Superstar， 不要停住你的尖叫。野狼一族我最骄傲，超级明星闪亮登场，终于换我发热发光。 Sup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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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ar， 天天都有人欣赏。素油 Sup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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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ar， 为了我心要签名吗？不要隐藏你的才华，人见人爱不是梦想，跟着我闪耀的光芒，装模作样我最擅长。 Sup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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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ar， 快跟上我的步伐。Super super super star， 当全世界的偶像。好，他唱得好厉害哦！我这辈子没见过大明星。我也可以受人欢迎，变成大明星吗？你，拜托，别做梦了。嘿，今天算你们好运。不好意思，要上道，等我一下。哦，想当大明星，就要紧紧地跟随我。跟你走。可是我们不用跟好牧人。好牧人，你们变得越厉害，保证好牧人就会更爱你哦。经过我的魔鬼训练，不是，是专业训练，就可以摇身一变成为人见人爱的大明星。只要轻轻松松签下这合约，乖乖跟着我走就好了。我们都要。大家赶快签吧。哎，这不是那个不会唱歌的羊妹妹吗？你不要跟过来，我们这是天才资优班，不收你这种学生。六只小羊都签好了没？很好，我们走吧。我知道我唱的不好，你要做个齐名，要是这边。相信我做得到。
唱的歌我都明了，在我心里你多么重要，将你拥抱。告诉我怎么坚强，在我怀里又安心。当我失去了信心，为你找回信心。要如何我才能再次相信，爱的奇迹终会降临。大老远就听见你的声音了，哎，你的哥哥姐姐呢？大明星，大明星带走他们了。大明星，走，带我去找他们。好。来来来，欢迎光临。高矮胖瘦龙婆家，我的宝贝，我的羊，灰尘蟑螂不用害怕，欢迎来到我的家。一天一天多长一点，为我多赚一块钱，记得挂着笑脸，不可在我们身边。我是好野狼，他是大野狼，给你画里衣裳，乖乖准备上场。他的谎言，我太多废话。在众人的面前，我是新的偶像。我是高野狼，乖乖大野狼。当你遇到危险，哎呦，我要跑快一点，要如何面对？要我为你牺牲。骗子！我哪有骗人？我可是光明正大的跟你们签约哦。根据合约，只要给我乖乖去街头唱歌，帮我赚钱，我就不会吃你们。我终于帮野狼一族争一口气了。统统站好，开始唱歌。在快乐森林有七只快乐的小羊，哼哼唱唱是我们最擅长。怎么唱成这样？这种苦瓜脸能看吗？要笑，客人才会给钱。哼，我不管，我要回去找好牧人。回去？你们背叛了好牧人，不乖的小羊他是不会要的。而且合约就在这里，谁敢跑我就把他一口吃掉。快给我好好唱歌。都是我们没有听牧羊人的话，跟错了大野狼，现在我们迷路回不了家了。而且牧羊人也不会要我们这种不听话的小羊。不是这样的，羊妹妹，小羊们，我老远就听见你们的哭声了。可恶的大野狼，
上次给你的教训还不够吗？好误人呐、啊！你要讲道理哦。这些小羊可是自愿跟来的，他们都跟我签约喽。嗯，不表演的小羊就会被我吃掉。狼祖先呐、啊，看看我多聪明啊！这，大野狼，我要用什么才能把他们换回来？变态的！哎，这些爱人真够烦人，多一个仆人来管管他们也不赖。好，我这个好心人就给你们一个机会，我来出三个题目，假如你有本事赢两次的话，我就把合约撕掉，当这件事从来没发生过。那假如输的话呢？好牧人就要永远当我的奴隶，帮我赚大钱。啊！你不要了。好，我愿意。好牧人，你真的要牺牲自己？好，第一关，猜拳比赛，简单，看我的。石头啊！石头！石头！我赢了！哎呦，我忘了，我们羊只能够出剪刀。哈哈，你们再不赢就没有机会喽。第二关，我要考考好牧人。听说你能够辨别每一只小羊的声音，我倒是要来见识看看。好。羊豆豆，羊瑞瑞，羊花花，羊拉拉，还有你，大野狼。不过我还有最后一招，那就是歌唱大赛。大野狼的歌声比不上你，好牧人，你一定会赢的。对，会赢的。我不是要跟好牧人比，是跟你羊妹妹比。啊，这下子完蛋了。你可以的，我相信你。可是我每次都唱不好、要不然我怎么会选你？而且我还有秘密武器羊乐多。我先来高歌一曲。 Sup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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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ar，万众崇拜的对象 ，Super Supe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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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ar， 目光停在我身上。耶、这还要比吗？我不行。不行的话，就是我赢喽。好牧人，跟我走吧。羊妹妹，加油啊！我知道你一定可以的。来，握着我的手，闭上眼睛，唱出你内心最真实的声音。嗯。好吧，我试试看。曾经害怕要独立长大，在陌生的世界找不到路回家。你给我力量，了解我的悲伤，让我发现自
受。你唱的，哎呦，不管了，真的好好听哦。等一下，别忘了，比赛还没有结束呢。大家老实说，是我大野狼华丽的声音好听，还是羊妹妹这种幼稚的声音好听？我最爱的宝贝。